山东有一对儿啊，姐妹俩可以说是警惕性很高了。这姐俩呢都不大，结伴呢在家看电视，家里没有大人陪着，突然呢有人敲响了房门。这姐姐听到之后呢，并没有直接开门，而是通过猫眼观察门外的人。对方表示呢是修燃气的，姐姐牢记呀父母的劝告，不给陌生人开门。这妹妹呢也悄悄上前，还把门呢给反锁上了。随后呢，姐姐又去厨房查看家里的燃气是否真的损坏，哎，发现这燃气呢没有异常之后呢，姐姐还试图按动家里的门卫报警系统，只不过呢不知道什么原因呢，这报警器是无法连通门卫室。这俩孩子呢就淡定地继续确定门窗是否锁好，然后呢才放心地看起电视。哎呦，这孩子们真的是太机智了哈，父母的教育也很好啊，姐妹俩的防范意识也很强。